现在团结了。团结我是很开心。航海相机的，航海相机完全可以。那是双岛型的，不是双岛。对啊。那 Home Day Victory 胜利呢？胜利是双岛型的。双岛。对啊。对啊，胜利是双岛没错。你接声音说，声音跟直接反应。那很早期的双岛，就差不多那个海之贝那个时代的 ，OOCL 早期那批13000那个时代的。过户，先测一下光好了。这个 G 系列的模型还有在卖吗？他们只有出 A 系列，没有出 G 系列，因为这是朱莉，他那个朱莉团没有啊。对啊，他自由团才会出，他有自由团的他才会出，有自由团的系列，所以 F Type 也不是自由，所以也不会出。他们就出那个 L type 跟那个 A type 而已。啊，如果川崎他们自己的川崎那个可能要找，要国外进口。国外进口。对啊，国外有在卖，只是那个价格更贵就是，有的7000到9000块。他 A type 算便宜了，新的1:700的那个4000块而已，只比1:1500的贵500块。马斯基说是前几个礼拜说要来一艘游泳，油画船来的原油。以前是有拍过的油画船，他有来高雄港补给过。那个上面加冰水的那个，对，那个是本来油画船。啊，我讲的那个是上面是平的，然后它通道像那个皮卡，很圆形的，超级诱人，很像超级诱人的那种。中间几根管子，它、旁边有一个直升机一点。直升机。我之前搭豪华游轮在台湾，在那个太平洋有遇到。太平洋。对，因为它是从好像香港出发要去美洲的吧？啊，刚好我们在那边航行，在海上漂航，他就从前面开过去了。总吨位15万吨，满载可以到那个26万吨。啊，转出来还是可以。现在呢，应该11艘全部都是有那个 mark 的。都改上新的那个企业大普及的那种。等他投完进去。上次那个什么长准在里面围船 ，Evergreen， 而且他那次出来大概，不是，它里面回心脏很大颗呢，你前面有中缸有那个中油。他那天那个那边还有像那个长华那种，啊，它变成前后要闪，它前面要闪中缸跟那个，对，那你后退又要小心，要闪台船那边，还要闪西九那边。主要是台船那边，它那边很挤啊。还有一只长月在那边围船，长月。
长月回可能看他基本上他们拖船带比较多吧，比较保险，400米。政府要出来啊！哎呀，这车啊，看人家们，这他们停嘞。政府现在讲是台北。海鸟哎，飞过去了。好像改五月一号，五月一号不一定有人接的。Yeah, wow.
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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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I'm sorry, I'm sorry, I'm sorry.